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什么呢？你玩游戏单缺正经扯犊子的水木强。咱们今天又来到了穿越火线，准备来玩一玩穿越火线一把非常神奇的手枪，那就是娘娘枪啊！这把手枪为什么被称为娘娘枪呢？因为这把枪，你看它小手指一掐，对不对？终结者呢？大哥你过来，大哥。这把手枪的话，有的观众又说了，哎呀，这把手枪是哪个游戏先出的？穿越火线这就是抄袭。你说的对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对吧？该玩得玩，该玩得玩，是不是？其实呢，游戏界的这个事情怎么来说呢？不能算得上是抄袭，顶多算是借鉴，是吧？你出了一个迷你手枪，我就不能出迷你手枪了吗？你出一个狗枪，哎，我就出一个猫枪，是不是？这个虽然来说的话，可能有些人怎么来说，对吧？咱不提这个事儿，过去了。人家游戏公司还没开始干仗呢，咱也不提了。这个终结者怎么还睡着了呀？大哥，你别睡呀，大哥！完了，终结者被我打2枪之后睡着了，这可咋整啊？大哥，你别睡，你能不能醒一醒？完了，终结者挂机了，这哥们心里怎么这么脆弱呢？完了，这哥们老惨了呢。这把迷你手枪的话，感觉它的威力还是可以的，它打头威力还是在的。但是这终结者他挂机了呀，他大哥你高低醒一醒，动画一下行不行？完了，他已经凉了。好，那咱们看能不能给他刀了。哎，大哥你刀他们呀？哎，完了，这还被我抢个人头。大哥拍他，哎对，大哥拍他。他去哪了？完了，终结者挂机了。好的，各位观众，欢迎回来。咱们现在的话又回到了游戏之中。刚才是因为终结者挂机了，然后呢，这群玩家很开心的打了挂机终结者，打了2分多钟。等会儿我看我能不能跳上去。大哥，你能不能过来电我一下？玩穿越火线玩这么多年，我又变成僵尸了。玩这么多年穿越火线老是变成僵尸，我去，我这暴脾气的。等会儿，不着急，我高低我得抓一个。这边有一个人，嗨兄弟，你干嘛呢？抓了一个防号服。哟，我去，这哥们他要秀我，他来，你接着秀，来，你接着秀。大哥，你跑不跑啊？你不跑，我就抓你了啊！你跑不跑？还不跑是不是？你还不跑？还不跑？让你嘚瑟，让你嘚瑟，这哥们什么意思啊？他要干啥呀？我感觉这哥们有点神秘，他身上是不是隐藏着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我看一看这干啥呢你？他要干啥？你要练就神功要飞天呀？等会儿这哥们他有点神秘了，我看我能不能再抓一个。我现在还有4000多血，等会儿我先回一下血，不着急。还有4个人嘞，咱们先回点血再和他干仗。咱们从这儿出来，我看一看哪里还有人。好，这边有一个，这哥们儿，我去，他拿的什么枪？我得看一看。拿的一把小手枪，他已经凉了。我看从这儿能不能上去？哎，我跳！别站这挡道，别站这挡道。好，这边还有一个，你干啥呢？还有最后一个。好，咱们这回已经赢了。哇，这回赢得快呀！再开始新的一局，我试一试，这回我能不能从海盗船上跳过去？玩了这么多年，除了拿死神我能跳上去之外，其他的我也没跳上去过。我试一试，这次我能不能跳？哎，完了没上去，我去，扎心了，扎心了！你让我再跳一次，我还不信了，对不对？怎么来说我也算穿越火线一个老菜鸟玩家，这你不让我跳不合理。来嘚瑟！我去，今天你们都得躺这儿。完了，这压制力太强了。我从这边过来，这边有一个，我来一波绕后。哎，看到没？我来一波绕后。哎，兄弟，他拿的是个斯泰尔，来你过来。哇，这不怪你杨哥菜，这关键是这斯泰尔太猛了，他，对不对？哎，抓了一个够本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还跑。上回抓的就是你，是不是？又抓一个，这边还有一个。哟，这哥们搁这干啥呢？完了，又被炼狱给我突突死了。这边还藏着一个，咱们先把下边的抓了，然后再去抓上面的。他们人呢？在上面这边有一个，我去还刀一个。这哥们他还玩刀僵尸，还没被抓。哇，这拿斯泰尔这有点秀啊，这哥们儿厉害呀，兄弟，厉害呀，兄弟，你过来，
等会儿不行了，不追了，再追没血了。你过来追，哎，就不让你追。我找一找他在哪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我们3个僵尸，我看能不能给他抓了。3个僵尸给他抓了。等会儿我跳，大哥抓他，大哥。我们这盘来一个母体，漂亮！哇，这哥们有点厉害呀，还卡这儿了。还有这几个人呢，我感觉这回人类比僵尸多呀。你上去搂他，你搂他，完了。哎呦，没够着他，手太短了。我看我从这儿能不能跳上去？从这儿跳，哎，完了又死了。我去，我这怎么这么脆弱？还有11秒的时间，还有11秒，我看我能不能搁这跳上去。我今天不是跟你们吹，我今天我指定跳上去一次。好，咱们下局再跳，这局不着急了，这局不着急，对吧？时光，这哥们儿说啥呢？这哥们儿，我时光飞逝，日月如梭，咱们又来到了下一局，先不着急嘛。好，这回我指定能跳上去，相信我，真的。好，咱们就从这跳，从这里跳，来，准备，大哥你上啊，大哥，上跳，架上跳，大哥，你跳不跳啊，大哥？你不跳，你这整的也不行啊！哎，完了，算了，大哥你们跳吧，我先撤了。等会儿，哎，你干啥呢？完了，这哥们他站在头上，他不跳，他。好，咱们下局再上来。这回先当僵尸，我先能上来。下一把我当人类我也能上来，真的相信我，我已经练就神功了。我在这吸引他们火力。这时候呢，有一个人从后边抓他们，我们就赢了。你干啥呢？哟，还拿死亡之眼。我看一看还有哪有人，这回感觉应该能赢。还有最后4个，从这里是跳不上去的，是吧？这里还有一个，哟，这哥们还躲这里边，你怎么这么嚣张？我长这么大没有见过你这么嚣张的人，你还跑？好，大哥，你能不能别踩我脚，大哥？还有最后2个，最后2个在哪？我找一找。哦，对了，就是最近网上不是有一个事儿特别火吗？就是有一个男子，然后上小学的时候被他老师打了，然后他长大之后，然后在路上碰见他老师了，又给他老师揍了，对吧？然后就是怎么说呢？这事儿，哎，说起了这个事儿，就让我勾起了童年的回忆，对吧？我记得我小时候也被揍过，但是那时候是因为没写好作业被揍了。然后我还记得有一个特别清楚的，我不说是几年级的老师了，然后我也忘了他是几年级的老师了，就是那个女老师，有一次呢，就是什么情况呢？就我写好作业，然后反正就是那老师，我现在还感觉那个老师是故意找事儿的。我写好作业之后，然后让他检查，然后呢让他检查之后，他也没说啥，让我再写一遍。当时我也是一个比较青涩的少年，他让我写，我又写一遍，然后写好之后让他检查，他又让我写一遍，然后当时我又青涩了，我又写一遍。我记得那回作业我来来回回写了好几遍，他也没说为啥，对吧？然后这事就过去了。就怎么来说呢？好像那个老师是因为当时我上小学的时候，我妈去找过我一次吧，就找过他一次，因为我那时候他教的好像是数学吧。我数学成绩一直不好，然后呢，我妈就找他让他对我严加管教，然后就怎么来说呢？哎，都过去了，对吧？老师其实也想，哎，我怎么上来了？老师其实也想让学生学好一点嘛，但是也不排除有一些老师确实他怎么说呢？他当老师了，但是他确实那种行为的话也不适合当老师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上高中的时候，那个数学老师，一个女老师，她教了我2年半，到毕业的时候她都不知道我叫啥，对吧？她只记得我是我们班的。然后呢，那个数学老师她只认识学习好的，她上课呢就是那些学习好的问她问题，她也挺乐意回答，就是有些学习不好的问题呢，她就不乐意回答。然后怎么说呢？没找，反正现在也都过去了嘛，对不对？
就有人说，哎，有的老师他就专门偏向学习好的，对吧？其实老师为什么就喜欢那些学习好的呢？他就觉得学习好的人家一教就会，不用那么麻烦。就是像那些学习一般的呢，他就觉得他在帮你老是捣乱，他教也没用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就造成了这样一种现象，其实也是正常的，对吧？只不过咱们大家保持平常心就这样了，对吧？像网上呢，就是那个事件吧，就打老师的，哎，怎么来说呢？就是可能他有自己的故事，对不对？可能他有自己的故事。我靠，那老卡住干啥呀？等会儿，大哥再让我杀一个，大哥你上来，你上来，完了砍不着了，人呢？我去，这哥们一下给我搂死了。哎，最后一个，不是兄弟，你怎么上来的，兄弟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个柠檬他就是第一把那个他卡上来的他原来那个喷头。哦，我说这哥们他怎么没事老在这溜达？他是搁这卡上来的是吧？你等会儿，我来看一看，开挂是吗？这是开挂还是卡 bug 呀？你咋上去的，兄弟？开挂举报。开挂举报。开挂了。他怎么上去的？来，兄弟，你再上一个我看看，你能不能给我也顶上去？来，你接着上来，我站你头上，来跳，兄弟。等会儿我看一看这哥们怎么上去的，我研究一下。好，兄弟，现在你可以上了，兄弟。完了，这兄弟你也不行啊！你开个挂你也飞不上去呀！你这不完犊子吗？哦，可能是我抵着他了，他上不去了是吧？那没事，这回他，哎呦我去，这什么操作？这哥们可以呀！这老妹腰一看他的腰就不错。来，你接着上来，我在这接着看。等会儿来僵尸了，闪光弹好。哎，他被抓了吧？哎，他被抓，这回我能变，这回。我绕一圈，我再回来，他看不着我。完了，他看着我了，算了，跑。我再回到这儿来，等会儿再回到这儿来，你过来追，我去嘚瑟，先砍一个再说，再砍一个，来又砍一个。哎，这回够本，这回不亏，这回怎么说咱都不亏。哎，又撂倒一个，完了，大哥过来了，大哥过来我就凉了。还有一个人在哪？我找一找，哦，还有一个人在这儿是吧？那在这儿那是能跳过来的。